在2022年女排亚洲杯的赛场上，我们中国女排的姑娘们竟然犯了一个巨大的错误，她们居然戴着口罩打了一局比赛，而且戴的还是 N95。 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戴口罩的原因，中国女排在第一局24-26不敌伊朗女排，落后了。中国女排的管理团队想起了姑娘们还戴着口罩，然后才要求女排的姑娘们摘掉口罩。再然后，中国女排以25-19、25-10、25-13连下三局，最终3-1拿下了比赛。比赛虽然赢了，但是包括媒体、记者、球迷在内的社会各界人士，还是把关注点放在了球员戴口罩比赛这个点上。作为中国排球的主管单位，中国排协深夜凌晨4点发布声明，向外界解释了女排姑娘们戴口罩比赛的前因后果。但是这个情况也是事出有因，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赛前的话，其实伊朗女排这边的确是传出了有新冠感染的情况，这个也是让中国女排的运动员在开场训练的时候是保持戴口罩的情况出现，以避免遭受感染。菲律宾的这个疫情说实话并不是特别的好，此前在世界女排联赛当中就有球员感染的情况，而在世界男排联赛当时菲律宾站的比赛当中也有感染的情况，这其中中国队的5名队员就受到了感染，甚至因此凑不齐出场的人数。我们跟法国队的一场比赛也是直接被判中国队输球了。菲律宾的疫情也是让中国女排在参加比赛的过程当中增加了更多的不确定性，所以我们看到在这种情况出现之后，有不少球迷呼吁中国女排现在可以提前终止比赛，选择退赛回到国内了。因为这个比赛本身等级就比较低，小组赛的质量非常非常低，根本就起不到锻炼运动员的作用。假如说在这样的一种比赛当中再让我们的运动员感染了新冠疫情，这个就有点得不偿失了。特别是在这个比赛当中有吴梦洁和王一凡两个有机会参加世锦赛的球员，如果说他们感染了新冠，对于这两个年轻人来说就会造成致命的打击，之后的世锦赛就不用想了，本来实力就不太够，现在再感染新冠还要隔离还要治疗，然后缺席更多的训练的话，那这个世锦赛那仅有的希望也就要丧失了。球迷的这种愿望是可以理解的，但是基本上不太可能实现，因为你在参赛的情况下，如果说再退出亚洲杯的话，有可能会遭到亚联排的追加处罚，估计中国队还是要硬着头皮去参加完这届亚洲杯的比赛的。也祝愿中国女排能够在这届比赛中取得好成绩的同时，也要注意保护好自己的身体情况。至于领队队医等等为什么没有及时提醒的阻止呢？是因为临场经验不足，比赛开始一段时间之后才意识到戴口罩对球员健康不利，所以及时调整。这段声明大概是什么意思呢？说白了就是球员不懂戴口罩运动的危害，自作主张做出错误的自我保护机制，带队团队没有起到提醒的责任。不得不说运动员的肺功能确实强大，戴着 N95 打比赛都感觉不到不舒服。关于中国排协的声明，球迷们显然并不认可，满眼都是各种质疑和嘲讽。有球迷直截了当地说道，知道了，是运动员自己要戴的，和你们没关系。也有球迷质问，队医是干什么吃的？最起码的常识都不知道吗？其实关于常识这个问题，我在第一段已经说过了，这已经不是常识了，而是生理反应。因为2到3岁的小宝宝都知道戴口罩运动呼吸困难，难道球员们真的是肺功能强大，根本感受不到戴口罩打球的气短吗？